后宫表面看起来风平浪静，实则一团污秽。朕有心要清理，仅仅是后宫倒也罢了，朕担心的是后宫和前朝瓜葛着，要算计朕。太后是太后，她是什么东西？皇后不够，还盼着做个名正言顺的太后。皇后平日就是这样给朕治理后宫的吗？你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没心肝的东西，忠心耿耿，谁能挖出他的心来看一看？带下去四百里，我去安静地方乱棍打死就是。司自尽，亲近者杖杀，杀了他，五马分尸。朕是皇上，你自然什么都不该有，也不配。大胆！我去慎刑司严刑拷问，务必给朕说出真话来。朕想起年幼时，额娘不得宠，皇阿玛也不喜欢朕。兄弟之中，唯有老十三和老十七和朕亲近些。可是，朕记得你的剑术是皇阿玛手把手教的，老十七的骑射原本都是皇阿玛手把手教的，如今魂都忘了。皇兄的骑射师傅是满洲第一巴图鲁。巴图鲁教的是剑术，皇阿玛给的是舐犊之情。皇阿玛还是偏心你的。朕这一生中也曾彻夜点过一次龙凤花烛。十年生死两茫茫，不思量自难忘，绝妙好字，字字锥心呐。世兰那孩子瞧着还不错，相貌又好，不过就是脾气骄纵了些，可是皇帝喜欢他。儿子与世兰到底是多年的夫妻，总有恩情在，许多事也是儿子对不住他，毕竟他侍奉儿子多年，对待儿子是真心的。翠颜皇姑皇室喜欢吃，放在面前吧。这包子皇上昨天就吃了两口，想必是吃腻了，还是放远些吧。也是不忍，你想与朕白头偕老吗？臣妾害怕怕都是失望吧。你的心意朕视若归老，别不负。那春天的时候，臣妾会在梨花满地的时候跳惊鸿舞，夏天的时候和皇上避暑取凉，秋日里能和你一同酿桂花酒，冬日看飞雪满天，朕要陪着你，你也要陪着朕。嬛嬛要永远和四郎在一起。朕这一生要求的或许曾经得到，然而正如流沙逝于掌心，终于也都没有了。这几年的情时光究竟是错付了。皇上，你害得世兰好苦啊。婉婉，你怎么不换我四郎了？婉婉，在皇上心目中，我不过是纯元皇后的代替而已，人人都不是，为什么就本宫受不了？你是说皇上因我是年羹尧的妹妹才加以宠啊？朕在看年氏的陈情书，字字恳切，朕想起他多年的情分，实在是感慨。我祝发年妃，后宫风纪不正，若重则年妃，朕与他多年的恩情实难抹平。婉嫔朕尚且不忍心去看，更何况年妃？你胡说！朕怎么会对我没有真心？朕记得明日是你当年入王府的日子，记得你刚入王府的时候，朕也总是陪着你。朕记得你刚入雍亲王府的时候，也是十七。朕记得华妃最爱吃珍珠海米微鹌鹑，华妃最长眉入鬓，便给她吧。好吧，好吧。嬛嬛，嬛嬛，这个婉字不好，为了从前的事生出许多风波来。往事暗沉不可追，白日之路光明灿烂。不过是赐名而已，倒好端端的惹起你伤心了。可
监是朕莽撞，这碗子不好，咱们以后不提了。安嫔是朕的妾室，如果朕真的用了这个字封她，传出去，文武百官又要议论纷纷。朕已决意要给嬛嬛妃位，人言何所畏惧？他们愿意议论也好，不愿意也罢。朕倒瞧着最近你手上多了个珊瑚手串，倒是挺好看。琼州进贡了一株大珊瑚，很是罕见。朕想着给你安胎最好。嬛嬛，你知道朕有多高兴？朕要封你为贵妃，要让你做朕最钟爱的贵妃。熹贵妃，从前你从不说这些冠冕堂皇的话。那皇上待臣妾之心，还如从前？但愿朕与你都是。朕想起从前与你同在圆明园消暑，你的头发就这样散开，没有一点珠饰，当真是极美。再也回不去了。回不去了，也是这样一个阴霾天，朕倒在张伟后面，和梁北文和德牢牢地抱着你。皇阿玛他是天子啊，为什么你们要背叛你？儿子是在孝义仁皇后的膝下长大的，不必老十四是你亲手带大。儿子陪伴你的时间不多，这种时候就让儿子陪着您吧。你就是不肯放过老十四。不是儿子要怎么做，是他们逼的。隆科多是皇额娘青梅竹马之交，有两小无猜之情。皇阿玛不知，不代表儿子不知。皇额娘和隆科多的事，儿子隐忍不发，有真亲爱护纯元，善待一休，儿子已是孝顺之极。儿子是人君，亦是人父。当年年妃有孕，儿子不得已杀了自己的孩子，焉能不痛？去看看你的孩子们。你病了这些日子，他们都很想你。你方才唱的那首歌很好听，再给温姨唱一遍。是。摇了摇，笑了笑。